也就是说，这些二三十岁、三四十岁的幼儿园老师们，为了自己的利益，或者为了自己好管理，就下了这种惨绝人寰的毒手。你来到重庆坦白，我是欧重庆。台湾社会呢，除了 Me Too 的不伦恋事件以外，让大家觉得整个道德沦陷，而且啊，太多公众人物啊，竟然就做了这么多对人生有损害，而且对人家身心有迫害的不伦行为。紧接着啦，既然我们听到一个类似惨绝人寰对小孩下手的那种可怕案例，这事情发生在哪呢？就发生在新北市啊的板桥区。这是什么地方？这是侯友宜办公的地方。换言之啊，在新北市的板桥区，能在这里居住的居民，事实上啊，基本上经济条件呢是不会太差的，因为这个地方称之为新板特区，也就是说能在这里工作生活而且生娃的，老实说真不至于是在整个社会阶层上太落后了。那么这儿的幼儿园呢，肯定呢整个品质也是不差的，整个费用呢也不低。那我们来看看发生了什么事呢？这个幼儿园发生的有至少八个小孩，也就是幼儿啊，大概三到六岁之间，他情绪失控，还会撞墙，甚至自我伤害的行为等等，还有尖叫。那么家长就觉得非常奇怪，他的孩子到底怎么了，如此的不正常。他们就向小孩询问，发现小孩啊，在整个学校的饮食中呢，有一个独特的怪异特点，那就是早上、中午、晚上各都会有一次或以上。那透过幼儿园的老师呢，来向他们劝食喂食，喝进去奇怪的药水，他们觉得这药水的味道呢还真的不顶好。但是呢，这至少八个小孩都有共同的情况，就是他们早上、中午、晚上都喝了奇怪味道的药水。于是呢，孩子们既有奇怪的行动，而且情绪完全失控，又有喝一样的药水，就得看看到底身体里面有什么成分。结果这个成分是里头有麻醉药。原来啊，是由老师认为喝麻醉药水呢，可以使得他们被麻醉变得比较安静。换句话说，这些老师啊是不懂医学、不懂药物呢，自己大发奇想，想要玩这种奇怪的手段，拉自己的秩序比较好管理。但反效果真的出现，而且这的确是严重违法了的行为。他是要让他们安静一些，反而喝下去以后呢，变得是更加严重的暴动。这个行为啊，至少持续了好几天以上。当然，老师给孩子们竟然喝的是麻醉药水，一天还喝三回，并且喝了那么多天，造成孩子们的身心受损。这家幼稚园呢，肯定是得关定了，老师肯定是要吃上官司。这不是一年两年了，这是残害整个民族幼苗。那么这代表的是，这代表的台湾的幼儿园老师，事实上这些人都必须要受幼儿保育的教育训练，而且要拿到相关的执照和学分。还有呢，是幼儿园的园长本身也是个重要的管理者，能够成为园长，他们可都是要经过层层的考试。但我们就要问了，在这样的一个高级的相关儿童可以去就学的住宅区和教育单位，他们所有的家长都缴了相当多的钱，何以在这里所任用的老师和园长竟然没有办法做有效的管理，而且没办法有效的自治呢？答案很简单，是现代的人道德堕落和沦丧。也就是说，这些二三十岁、三四十岁的幼儿园老师们，为了自己
的利益，或者为了自己好管理，就下了这种惨绝人寰的毒手。这和台湾现在发展的 Me Too 事件是如出一辙。也就是说，我们可以把它看作是台湾另类的 Me Too 事件的一种延伸翻版。换句话说，人在整个资本主义的环境里面，确实堕落了。这种堕落居然在教育体制里面已经向下延伸到是幼儿园的孩子，他们都敢下麻醉药，而且竟然是要他们肢解和，终于完全伤到他们的脑神经，伤到他们的整个身心灵。这样的老师在台湾的幼儿园世界里面，会不会只有一所呢？还是仍然在其他的幼儿单位里面会被一所一所发现呢？这恐怕真的会引起另一番的台湾教育界的全面盘检和全面体检。当然，整个台湾从女性被侵略到幼儿的身体以及幼儿的安全，都受到学校的老师的威胁。这可以说重创了整个台湾世界的价值观和道德观。到底台湾要怎么样重新回到平稳？台湾怎么样要重新回到一个安定的状态呢？我们可能要再做一个很长期的自我检讨、自我规划和自我的总体检了。感谢你认真来聆听我们的相关节目，感谢。